在我爸欠債跑路的那天晚上，我奶奶被一辆劳斯萊斯接走了。我天天刷短剧，最愛看那種隱藏大佬回歸的戲碼，我總忍不住帶入劇情。要是我爸爸是某個集團的創始人就好了，那我就能直接躺平了。我想給我奶奶請10個8個營養師，再給她找個帥氣的老年舞伴，結果這事還真就砸我頭上了。只不過那個被弄丟的豪門大小姐不是我，而是我奶奶。我一個原本要輟學打工的倒霉孫子，我這是孙平祖貴了。我還沒來得及哭完，就跟着我奶奶搬進了秦家老宅。秦家老宅光是保姆樓就有3棟，後山還養着馬。我當時腦子就一個念頭，這什麼家庭啊？我刷了3年的短劇，都沒見過這麼誇張的牌面。果然，窮人的想象力是有天花板的。我縮在我奶奶身後，探頭探腦。我奶奶作為68歲才被找回來的老祖宗，她一輩子以為自己是個農村寡婦，突然冒出一堆子孫跪地，直接懵了。我扶着我奶奶的胳膊，小聲在她耳邊說：“怕啥？有我在呢。”我表面上笑嘻嘻的，實際上腦子裡已經在盤算怎麼跑路了。這種大家族進去就是龍潭虎穴，那些短劇早把套路拍得明明白白了。老祖宗回來後，要麼被嫌晦氣，要麼被晚輩當槍使，但有我在，誰也別想動我奶奶一根手指頭。剛進正廳，呼啦啦跪了一排人，我差點脫口而出：“你們這是唱哪出？”仔細一瞧，為首的是個70來歲的老爺子，旁邊站着一堆中年夫妻，穿高定的中年貴婦，眼眶紅紅的，還有一個20出頭的年輕人，臉臭的像誰欠他800萬。我整個人傻了，總不能那個垮着臉的少爺是占了別人位置的假孫子吧？愣神間，老爺子抱着我奶奶，顫巍巍地喊了一句：“妹妹，我終於找到你了。”一通哭天抹淚認親完之後，我飛快地理清楚了局面。我奶奶是真千金不假，但假千金已經死了，如今回來晚了，該分的早就分完了。假千金享受了一輩子，如今孫子都20來歲了，一切已成定局。我攥緊拳頭站在那兒，像個多餘的道具。我奶奶哭得像个孩子，抓着老爺子的手喊：“哥哥，你真是我哥哥。”我鬆開了拳頭，算了，奶奶高興就行了。老爺子擦了擦眼淚，拉着我奶奶的手往主座上走。旁邊那個臉臭的年輕人全程一句話沒說，眼神卻一直往我奶奶身上掃，像在打量什麼可疑人物。這眼神我熟，怕我們回來要家產唄。說起來，我奶奶這輩子太苦了，說出來能把人聽哭。她從小被賣到山溝裡給人當童養媳，6歲就開始燒火做飯。那家人不高興了就打她，冬天讓她睡灶房，夏天讓她餵蚊子。等她長大了，那家人又把她嫁給了隔壁村的光棍，換了3頭豬和2000塊錢。她連哭的地方都沒有，只能蹲在柴房裡安慰自己，認命吧，說不定嫁人就好了。可日子哪會這麼便宜她？老天爺就沒給她機會，她從一口枯井掉進了另一口枯井中。結婚沒多久，那光棍就暴露了本性，不但對她拳打腳踢，還染上了賭博，動不動就跟我奶奶要錢，不給就拳腳相加，往死裡打。我奶奶的胳膊被他打斷過2次，肋骨裂了3根。他那時候已經有了我爸，咬着牙忍氣吞聲。直到有一天，那個男人喝醉了，拎着板凳朝我爸砸過去，我奶奶一把抱住我爸，背上挨了好幾下，連夜抱着他跑了30里山路。他不想我爸被打死，所以冒死離開了。離開那個男人之後，這些年來我奶奶一個人拉扯我爸長大，更是不容易。她一個大字不識的農村婦女，沒有手藝，也沒有人幫她。她一天幹4份活，天不亮就出門，半夜才回來，刷盤子、掃大街、搬水泥，什麼都幹。後來我奶奶攢了幾年錢，在我們學校門口支起了一個煎餅果子攤，但日子還是緊巴巴的，1分錢恨不得掰成2瓣花。日子雖然苦，但我奶奶從來沒委屈過我爸，她拼了命的給我爸攢學費，自己連雙新鞋都捨不得買。我聽的最多的一句話就是：“兒子有媽在，你啥也不用怕。”但現在不一樣了，我奶奶找到了她哥，找到了她的根，她終於可以不用一個人扛了，可以哭，可以說自己累了。我比誰都清楚，奶奶嘴上不說，心裡多想要找到自己的家人。為了今天的認親，秦家擺了一大桌席面，好多菜我見都沒見過，光盤子就擺了3層。老爺子拉着我奶奶坐上坐，我挨着我奶奶坐。桌上老爺子不停地給我奶奶夾菜，問她這些年是怎麼過的。眼看着兄妹倆說着又哭上了，旁邊的中年貴婦趕緊打圓場：“你這就是程程吧？長得真好看，以後這兒就是你家了。我是你舅媽，那是你舅，叫人了沒呀？”突然被點名，我腦子嗡了一下。我本來今天的人設是給我奶奶當保鏢兼軍師的，我沒回答，大家跟着笑了幾聲。桌上看着挺和氣，對面那個臉臭的年輕人突然把筷子拍在了桌上，他就是假千金的孫子，叫秦朗。舅爺爺，您這是幹什麼？他是誰啊？就往主座上坐。我奶奶才是秦家的女兒，這位置是我奶奶的。桌子上安靜了一瞬，我奶奶下意識地往我這邊靠了靠，臉一下子紅了。我眯着眼看秦朗，秦朗媽那個穿高定的貴婦
坐在旁邊沒吭聲，相當於默認了他兒子的行為。秦朗，不許胡說，這是你親姨奶奶，這是你表妹，以後都是一家人。話音剛落，秦朗的臉更臭了。什麼親姑奶奶？我奶奶才是您親妹妹。這個人哪冒出來的？他一回來，您就不認我奶奶了。媽，您說句話，舅爺爺是不是不要咱們了？秦朗媽趕緊拉住秦朗，抬眼瞪了瞪我，奶奶又瞪了瞪我。舅舅，您別忘了，我媽走之前，您答應過她什麼？您說家裡的一切都不會變的。這人才回來第1天，就讓秦朗受這個氣。再過幾天，是不是該把我們趕出去了？好家伙，這火力夠猛的。假孫子的媽也不是省油的燈，她前有家產在手，後用娘家撐腰，自然用不着裝可憐薄同情了。啪！老爺子猛地在桌子上拍了一下，到底還是心疼，張了幾次嘴，也沒捨得說重話，最後轉頭對我奶奶說：妹妹，你別往心裡去，小孩子不懂事，是哥對不住你，你受的苦哥一定好好補償你。言下之意就是補償可以談，家產的事就別想了。我已經讓人收拾了東廂房，今晚你們祖孫倆就住下，哪兒也別去了。話說到這兒，我心裡全明白了，剛才那點溫情不過就是做做樣子，在這秦家裡裡外外都是假侄孫秦朗的，連老爺子的心也是偏的。不過貌似沒看到老爺子的子女，莫非老爺子沒結婚？不然也輪不到侄孫在這裡作威作福，不是？呵呵，都2026了，還是這套。我和奶奶住進了秦家，雖然是東廂房臨時騰出來的，但比我們那個城中村的隔斷間大了不知道多少倍。我躺在柔軟的大床上，翻來覆去，氣到凌晨2點。借着窗外的月光，我奶奶睡得很沉，嘴角還帶着一點笑，襯得白天那家人的嘴臉越發可恨。我氣得掏出手機刷短劇降火。我點開收藏家裡幾百部隱藏大佬短劇，刷刷刷，一刷起來就上頭了，入迷了，停不下來了。在我連刷了5巡老太回豪门，老祖宗他靠廣場舞整頓家族，假孫子你別裝了，你奶奶還是你奶奶，等等10幾部短劇之後，真老祖宗回來了，假孫子已經分了家產，占了位置，連媳婦都娶了，怎麼辦？在線等挺急的，短劇裡也沒演過這種情況啊。這題超綱了，我不會做，我感覺自己被掏空了。哦，原來是腦子燒了。正想着，突然渴得不行，我悄悄摸出了房間，剛走到走廊拐角，秦朗突然冒出來，一身黑色睡衣。臥槽，我以為撞見鬼了。秦朗手裡夾着煙，像專門在那兒瞪我。你們為什麼要回來呢？在外頭好好待着不行嗎？非要回來搶這口飯？我奶奶才是秦家的女兒，你們算什麼東西？你奶奶一個農村老太太，憑什麼跟我奶奶爭？识相的自己走，別讓我動手。我還沒反應過來，就見他突然把煙頭往自己手背上一摁，整個人往後一倒，撞翻了走廊的花瓶。他手背上燙出一個泡，碎瓷片又劃了一道口子，血珠子直往外冒，血滴在白色瓷片上，紅得扎眼。一瞬間，整棟老宅燈全亮了，腳步聲從四面八方湧過來，我心臟砰砰跳，耳朵裡嗡嗡的，什麼也聽不清。躺在地上的秦朗衝我吼：別打我，我知道你們恨我，可那是我奶奶的事，跟我沒關係啊！你想要什麼，我給你，你別打我行不行？我舅爺爺最疼我了，你這樣讓我怎麼在這個家待啊？秦朗臉色煞白地躺在他媽懷裡，淌血的手死死攥着老爺子的衣角。沒人會相信一個20出頭的年輕人會自己燙傷自己來栽贓。哦豁，好家伙，這是行家啊！這栽贓陷害的功夫還能隔代遺傳，一代比一代狠。奧斯卡都欠你一座小金人。程程，我回頭，我奶奶穿着秋衣秋褲，站在房門口，臉白得像直腿直打顫。秦朗被扶下去包紮傷口，秦家一家人坐在客廳裡，半晌沒人吭聲。秦老媽第一個開口，聲音尖得能劃破玻璃。我真是沒想到啊，一個16、17歲的姑娘心腸能這麼毒。舅舅秦朗可是您看着長大的，他那雙手是做金融的，他從小我就沒讓他受過一點傷。這祖孫倆才回來第1天，他就見血了。不管怎麼樣，是不是得給我一個說法？老爺子沉着臉沒說話，旁邊一個中年男人，應該是秦朗的姑父，跟着幫腔。幸好秦朗的手沒事。
要是真傷着了他岳父，那邊怎麼交代？人家可是咱們的大客戶，這事可不能就這麼算了。真是乡下來的野丫頭，一點做人的道理都不懂，粗魯歹毒。我气得血往上涌，剛要張嘴，沒想到我奶奶先開了口，聲音不大，但很穩。不是程程做的，我自己的孩子我了解，程程不会幹這種事。我鼻子一酸，眼前花了，也只有奶奶會無條件的相信我。奶奶，我奶奶拍了拍我的手背，聲音不大，但一字一頓。我說不是程程，就不是程程。老爺子嘆口氣，語氣軟下來。妹妹哥知道你心疼孩子，可你護着他，那是害了他。秦朗傷得不輕，醫生說再深一點就傷到筋了。你不知道這孩子是做金融的，手要是廢了，這輩子就完了。事實都擺在眼前了，你何必還護着？妹妹聽哥一句勸，讓程程道個歉，這事就過去了，以後咱們還是一家人。我奶奶甩開了老爺子的手。哥，你也說了，我是程程的奶奶，這是我一把屎一把尿拉扯大的孩子，我信他，我護他，誰也別想冤枉他。我奶奶眼裡的淚光刺得老爺子不敢看他，他眼神閃躲，不自覺地低下頭。我奶奶挺直了腰板，看着所有人。這件事有誤會，查監控，調走廊的攝像頭，還我程程清白。我趴在他肩上，哭得說不出話。我比我奶奶幸運多了，我有她這樣一個好奶奶。我想不通，這世上怎麼會有當哥的？不相信自己妹妹的老爺子也是我奶奶的親哥哥，可我覺得他不信。我奶奶調什麼監控，還嫌不夠丟人，讓程程道個歉就完了。秦朗是我看着長大的，那孩子什麼品性我清楚，他不會說謊。孩子都傷成這樣了，道個歉怎麼了？老爺子那失望的眼神讓我奶奶渾身一震，整個人止不住的抖。他剛回秦家不到1天，那點暖和氣兒還沒捂熱乎，轉頭就被現實扇了一耳光。這真是給了他希望，又當着他的面把希望踩碎了。此時門口傳來一陣皮鞋聲，秦朗爸賈千金的兒子剛從公司回來，一進門就開火。你們祖孫倆剛來就鬧成這樣，舅舅秦朗的手要是廢了，咱家和靳家的生意還做不做了？我爸死得早，我從小是舅舅帶大的，舅舅難道在你心裡我就是您兒子？這麼多年的情誼，難道還比不過一個從小沒見過面的妹妹嗎？剛剛我在門口都聽到了道歉，不道歉我就報警。秦朗爸对于我奶奶這個半路殺出來的沒有血緣的姨媽，那叫一個嫌棄。我奶奶身子一下子繃緊了，天，這比短劇還瘋狂啊！這一家子太瘋了，我幹不過，所以我決定加入他們。不用麻煩了，我已經報過警了。秦家一家人齊刷刷地看向我，我把手機往桌上一拍，點開錄像公放，秦朗在走廊上跟我說的那些話，一字不漏地放給全家人聽。刷了3年短劇，我能不知道攝像的重要性？我是沒錢買專業的裝備，可手機有攝像功能啊！我出房門的時候就開始開了攝像，將手機插在褲兜裡，露出了攝像頭。沒想到第1天就用上了。在警察來之前，你們還是幫秦朗想想怎麼圓吧。我本來想等警察把這孫子帶走就完了，但現在我被逼急了。我掃了一圈秦家人，他們一個個眼神閃躲，沒人敢看我。我奶奶小聲地問：程程，你啥時候錄的？家庭醫生從樓上下來，秦朗的傷口處理好了，人已經醒了。秦朗媽立刻掉眼淚，眼眶紅紅的看向老爺子。舅舅。老爺子自然心疼的不行，錄像的事情就當沒看到一樣，擺擺手。罷了罷了，就是個誤會。秦朗都醒了，這事
還是算了吧，小孩子鬧着玩的。就算我奶奶这個老實人，這會兒也看出來了，老爺子的心都偏到太平洋去了，再指望他主持公道，我就是純大冤種。事情可不是這樣辦的，秦朗受傷要我程程道歉，現在證實不關程程的事，是秦朗陷害，怎麼不讓秦朗道歉？怎麼能就這樣算了？我奶奶的軟肋，是我沒證據的時候，她就護着我，現在整個都拍在桌子上了，她不可能讓我白受這個委屈。沒怎麼家和萬事興你就……我怒不可遏，實在看不下去，直接開火。按您的意思，家和萬事興就是犧牲我和奶奶，那你們當初接她回來幹嘛？我扭頭看向秦老媽，我再問問這位舅媽，你婆婆頂替我奶奶過了50多年好日子，在秦家的扶持下，你婆婆成了名媛，嫁了好人家，生了兒子，如今兒子又娶了你，生了秦朗，你們吃的每一口飯，花的每一分錢，都是占了我奶奶的福气。我奶奶又替你們遭了什麼罪？你們查過嗎？被賣到山溝裡當童養媳，6歲燒火做飯，天天挨打，嫁了個酒鬼，被打斷胳膊，打斷肋骨，一個人拉扯我爸長大，這些苦本來是你婆婆該受的，你們占了我奶奶的福氣，還說我奶奶回來搶東西，要點臉吧？秦老媽臉都氣綠了。胡說，你根本就是胡說八道。我婆婆就算是養女，那這些也是她該得的。不是人肯定聽不懂人話，我理解。而你們把我奶奶接回來，現在又陷害我委屈我奶奶，這就是你們秦家說的補償嗎？你們這些人占盡了好處，還一副高高在上的嘴臉，真讓人惡心。惡毒女配的劇本我可太熟了，我指着他們的鼻子挨個罵回去，罵得他們一個個跟鵪鶉似的，大氣不敢出。我今天非得讓他們明白，我奶奶才是那個受了半輩子苦，卻原本該是捧在手心裡的老祖宗。合着你們是主角，你們了不起唄？你們等着吧，等着跟警察好好解釋吧。法律是不管窮人有錢人的，做了錯事就該受到懲罰。眼看局面翻不過來了，秦老媽才一改剛才的跋扈囂張，突然抹起眼淚來。是我婆婆占了你奶奶的福气，我們不該在這。我明天就帶着秦朗走，秦家分的房子、車子、股份，我們一分不要全還回去。舅舅原諒我們娘倆，不能給您養老了。老爺子聽着心疼的不行，一把拉住他，說的什麼話？你們哪兒也不許去，就在秦家待着。我沒有兒女，你們就是我的後代。這一家子母慈子孝的畫面看得我想吐。行吧，圖不了，愛總得圖點錢。行，說到做到，現在就把秦朗名下那幾套房產和股份轉讓給我奶奶，那本來就是我奶奶應得的。趕緊安排，律師擬合同吧。還有舅舅，既然你認他們當你兒女，那你把你的那份分給他們吧。秦朗爸一聽這話，臉色頓時煞白無比，瞪着眼睛盯着我。一回來就要錢，真是上不來台面。在你們眼裡，錢比親人還重要。呦，錢比親人重要。哈哈，我就陰陽怪氣，我就話中帶刺了，能咋的？還不是你們先不客氣的。真是搞笑咧，這話說的真是讓人覺得有道理咧。看來你們秦家是愛也不給，錢也捨不得給，把我們接回來就是為了折磨我們是吧？不過說來也奇怪，把我奶奶接回來似乎沒啥好處，這幫人也不是誠心想接我奶奶回來的，有什麼目的呢？這裡面肯定有我沒想到的。老爺子渾身都在顫抖，眼中泛着水光，看向我奶奶。妹妹，你也是這麼想的？
錢比人重要，我可是你親哥啊。我奶奶心軟了，畢竟那是她親哥，是除了我和爸以外唯一的親人。哥，我不是那個意思。老爺子眉頭一鬆，轉頭就去安慰秦老媽。你看看，你瞎操心了吧？我就說你姨媽不是那種人，在秦朗傷好之前，你們就老老實實住這兒，哪兒也不許去。秦老媽40多歲的人了，老爺子還把她當小孩哄，看樣子是真喜歡這一家子。我奶奶瞬間紅了眼眶，那是她盼了一輩子的親情，可如今有了家，她連個邊兒都沒沾上，根本沒人管我。奶奶怎麼想？哥，我奶奶回屋開始收拾東西，拉着我就要走。奶奶，咱們真走啊？奶奶逆着光走在前头背，挺得直直的。奶奶受委屈，沒事不能讓你跟着受委屈。我鼻子一酸，又想哭又想笑，只要我奶奶在住哪兒都是家。我們剛出房門，老爺子就急急忙忙過來攔人。妹妹，這大半夜的，你們去哪兒啊？回家，回我自己的家。這兒就是你的家？不是，這不是我的家。你們以後就當沒我這個人吧，該咋過咋過當，從來沒找到我。你們原來住的地方我都讓人退了，東西全搬回來了，你們能去哪兒啊？老爺子慌了，拽不住，我奶奶只能鬆口。別走別走，你們先住下，我讓秦朗給程程道歉，一定給程程一個交代。我奶奶終究還是沒能拗過老爺子。回到秦家，秦朗已經包紮好了，坐在沙發上，臉色鐵青。表妹，對不起，你能原諒我嗎？我也是太着急了，一時想不開走了歪路。我站在奶奶身邊沒說話，要不是我帶了錄音筆，今天這個黑鍋我就背定了。現在還要逼着我這個受害者原諒他，真是好笑啊！秦朗紅着眼眶從桌上倒了一杯水，朝我走過來。表妹，不等秦朗把話說完，我接過那杯水，當着秦家所有人的面潑了他一臉。啊！秦朗後退幾步，捂着臉。秦朗爸離得最近，噌地站起來，氣得渾身發抖，指着我的鼻子。你……我把杯子倒過來，用力甩了一下，剩下幾滴水也甩到了秦朗臉上。剛才那杯不是我潑的，但這杯是我潑的。秦家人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一個個像吃了蒼蠅，半個字都不敢多說，可卻半個字都不敢多說，只能瞪着我。反正警察管不了，這個潑回去就是爽。終究，秦朗爸率先忍不住了。那是秦朗不是故意的，你至於嗎？我仰頭看着他，只覺得這人的嘴臉很醜陋。一副受害者是我，原不原諒他是我的事，誰也別想逼我。我奶奶要不要原諒你媽，也是我奶奶的事。秦朗爸渾身一顫，語氣軟下來。我媽也是受害者啊，她當年還是嬰兒，什麼都不知道，都是我外婆幹的。是嗎？怎麼就不無辜了？也可以吧，你們當然不覺得無辜了，畢竟受苦的也不是你們當然了。你們要有點良知，就不會發生今天的事。我從短劇裡學來的金句一套套的，大總來了，我也照樣對，何況你一個假秦家人。秦朗爸終究還是忍下了這口氣，一家人氣鼓鼓的離開了我和奶奶，也回房睡覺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奶奶把我送到學校後，在學校门口照樣支起了煎餅果子攤。昨天秦家人接我奶奶時，那麼大的排場，不少人親眼看見我和奶奶被豪車接走了。我奶奶還是穿着那件洗得發白的棉襖，天不亮就出攤賣煎餅，都好奇的不行。我剛進教室，幾個同學就圍過來八卦。程程，我怎麼還在校門口看到你奶奶了？不是說昨天被秦家的車接走了嗎？我媽說，你奶奶是秦家丟了幾十年的真千金。秦家老有錢了，幾輩子花不完，你奶奶怎麼還出來賣煎餅啊？我長嘆了一口氣，也覺得有些無奈。這的確對我奶奶來說太不公平了。這能怎麼辦呢？我奶奶走失了幾十年，人家早就成了一家人了，血緣再親有什麼用？還不是被當作外人了。話剛說完，同學們發出驚嘆的聲音。還是我奶奶好，我奶奶包的餃子最好吃了。要是把我奶奶和秦家老太太換，我第一個不答應。這也太偏心了吧，假的就是假的。要是有人
搶了我奶奶的位置，我回去非得把他灭了不可。那可不，这人真是不要脸，占了別人一輩子的福氣。要換作是我，早就無地自容地讓出來了。他們越說越氣，幾個人突然非常默契地湊到我跟前。程程，我們都來幫你，你說想要怎麼搞？是砸車還是找他們的麻煩？我倒沒那麼衝動，只是在我連着幾天添油加醋的傳播下，秦家算是小範圍地身敗名裂了，甚至真有人將這事寫成了稿子，投到了本地的公眾號，花錢找人買流量。這事情也越鬧越大，現在全校都知道了。秦家這下坐不住了，他們守在學校门口，將我奶奶堵住了。秦朗爸穿了件羊绒大衣，往那煎饼摊前一站，還是扎眼得很。你跟我回去。我奶奶看都沒看他，低頭數着鐵盒裡的零錢，嘴裡念叨着：今天掙了86塊，等會兒可以帶程程吃他念叨了好久的麻辣燙。秦朗爸臉色一黑，一巴掌拍在煎餅攤上，眼珠子都要瞪出來。你這是做給誰看？想讓我舊功愧疚？我告訴你，你這套沒用，你在這兒折騰純屬浪費時間。你忙活一早上就掙了這幾十塊錢，不如好好待在秦家。我們一個月給你2萬塊零花。我奶奶跟沒聽見似的，一點都不帶搭理的。秦朗爸黑着一張臉，死死盯着我奶奶手裡的零錢。他大概想不通，我奶奶怎麼跟數寶貝似的，數了又數。又來客人了，我奶奶笑着招呼去了，完全當秦朗爸是透明人。秦朗爸受不了了，沒辦法，只能來學校找我。秦朗爸找到我時，我正在操场上體育課。巧的是，秦朗的表弟在隔壁國際部，秦朗是假孫子的事情早就在學校傳開了，在同學裡地位一落千丈，被排擠得夠嗆。他在操場上堵住我，面具徹底被他扔到一邊。你是不是在外面亂說了？哦，有嗎？我就是說了點實話而已。你奶奶就是假千金，我說錯了。你……秦朗表弟冲身後的人使了個眼色。我知道他们要做什麼，但我也不是吃素的。我同學早就在旁邊，貓着了，全圍過來了。程程，這是誰呀？介紹一下，這是我表弟，假表弟。我同學哈哈大笑起來。就是他奶奶是假千金那個人啊，臉皮真厚，還好意思往跟前湊呢，是不是想討好你啊？秦朗表弟氣得渾身發抖，張嘴說不出話。跟姐玩霸凌，我可是刷了幾百部短劇的人。再說我奶奶的煎餅果子，誰不喜歡啊？這學校大半的人都是我老熟人。眼看情況要失控，秦朗爸也來了。秦朗爸站在秦朗身邊，衝我大吼起來：你在外面瞎說什麼？還嫌秦家不夠丟人？你奶奶在外頭拋頭露面賣煎餅果子，你在學校裡到處說秦家的醜事，你到底想做什麼？秦朗爸眨巴了下眼睛，語氣突然變得柔和。你跟我走去勸勸你奶奶，讓她把攤子收了。跟我回去老爺子那邊，我不好交代。你們要多少錢，每月我打給你們。這話是把我們當要飯的嗎？我氣得不行，猛地往他身上撞了一下，大吼起來：秦家丟人，關我和我奶奶什麼事？你們欺負我奶奶，那不是我家，你們算哪門子親人？你們總讓我奶奶受委屈，指不定哪天把我們趕出去，我們不自己掙錢，就得被你們拿捏死。有本事把我奶奶該得的還回來啊！我撞了他沒倒，倒是我連連往後退，不跟他硬碰硬，不等他動手，轉身就跑。秦朗爸後來又來了幾次，學校連夜蹲着我奶奶。老爺子上進了，守着我奶奶賣煎餅。秦朗他爸更着急上火，站在一邊愁眉苦臉。老爺子在秦朗爸更是重話都不敢說。秦朗爸想出個辦法，說把學校門口店面給我奶奶開早餐店。我奶奶沒要，她只想靠自己雙手養活我。我奶奶把秦家人當空氣了，一概不搭理，不接話。秦家人反而更上進了，往我奶奶跟前湊，像是在奶奶面前表現，像是有什麼事求着奶奶。會不會是老爺子父母還有遺產需要他們兩兄妹一起才能拿到？不然怎麼也說不通，老爺子沒道理這麼偏執。自從假千金的事情傳開後，奶奶生意反倒越來越紅火了。
我們私下盤算着攢夠了錢就搬出去。我奶奶答应我找個帶陽台的大房子。還沒下課，我心思早就飛了，暢想美好未來。程程，你奶奶出事了！我抓起書包就往校門口衝，只看到一個老頭薅着我奶奶的頭髮。那老頭滿嘴黃牙，一邊咒罵一邊往懷裡揣錢。眼看着他搶完錢，又從兜裡摸出一把刀。我尖叫一聲，瘋了似的撞過去。那老頭被我這麼一撞，還真撞倒了。我把奶奶扶起來，發瘋一樣的喊：幫幫我，誰幫我報警？有人殺人了！很快就有人報了警，我們被帶进派出所。那老頭在派出所還不老实，嘴裡不干不净，惡狠狠地盯着我和奶奶，像是要吃了我俩。你敢动我奶奶一下試試？我饶不了你，我就是死也要拉你下地獄！老頭被我刺激到了，蹭的一下站起身。老头要往我这邊衝，被警察按下了。秦家人很快就到了，看到老頭時臉色鐵青。他們從老頭的話中猜到了老頭是奶奶從前的丈夫。此時我奶奶一身傷，我腫着半邊臉，明明白白地告訴他們我奶奶以前過的是什麼日子。但是更讓我沒想到的是，那個把奶奶賣掉的養母也來了。老太太一衝進來就對着我奶奶和我又打又罵：贱蹄子，我讓你跑，你怎麼那麼不聽話？你跑了，害得我们遭了多少罪？好好的日子，不过扔下男人和婆家，帶着孩子跑了，不要臉，不守婦道。老太太一邊拽着我奶奶，一邊不停往秦家人那邊瞄，好像在等什麼信號。老爺子先看不下去了，上前攔住老太太：她不是你閨女，她是我親妹妹，是秦家的女兒。老太太眼神閃躲，嗓門倒是大得很：你胡說啥？這就是我閨女，我親閨女。明明白白地告訴他們我奶奶以前過的是什麼日子。更讓我沒想到的是，那個把奶奶賣掉的養母也來了，那都80來歲了，身子骨卻硬朗得很。老太太一衝進來就對着我奶奶和我又打又罵。秦家人很快就到了，看到老頭時臉色鐵青。他們從老頭的話中猜到了他是奶奶從前的丈夫。奶奶一身傷，我腫着半邊臉，明明白白告訴他們以前過的什麼日子。眼見為實，只有視覺的衝擊力才是最強的，但是哪怕是親眼看到了，也不可能感同身受。一旁的秦朗見狀，假模假樣的嘀咕了一句：舅爺爺該不會弄錯了吧？這老太太那麼篤定。不可能錯，親子鑑定做過了，我爸媽的 DNA 存醫院裡，的確是我爸媽的女兒，我親妹妹。這場鬧劇老爺子解決了，給了老頭養母一大筆錢，打發走了。我忍不住冷笑出聲，真是可笑啊！受害者還要給施暴者賠錢，可不賠錢，他們就像狗皮膏藥。而且我擔心他們還會再來，只可惜我一個小孩，也沒有更好的處理辦法。我越想越不對勁，那天的事太巧了，老頭子找了那麼多年都沒找到奶奶，而且是2個不同的城市，怎麼突然就找來了？況且奶奶出來已經20多年了，不知道搬了多少地方，改名改姓。那老頭根本不可能找到他，那老太太更不可能來找了，他們卻在同一天出現了。不過幸好那老頭沒離開，時不時出現在學校門口晃蕩。雖然沒找奶奶的麻煩，可總讓我心神不安。那天周末，我故意說去同學家玩，實際上是去跟蹤老頭，跟了一上午，還真發現了端倪。那老頭拐進了一條巷子裡，巷子尾停着一輛黑色豪車，一個黑衣人下車，往老頭手裡塞了一個厚厚的信封。我看清楚了，車裡坐着的人是秦朗的媽，那個黑衣男人不是秦家的人。沒想到啊，現實比短劇還要殘酷。秦朗一家根本沒打算放過我們，他有錢有權，還有娘家人撐腰，只要他想，隨時可以收買老頭，拿刀捅死我和奶奶。我目送車子離開，從牆角走出來，深吸了一口氣，心裡暗暗發誓，一定要保護好奶奶，畢竟奶奶除了我什麼都沒有了。想清楚後，我開始主動討好老爺子。和秦朗他爸時不時透露出我奶奶多在乎這個家，多想擁有自己的親人，他們漸漸放下戒備。老爺子打算在70歲大壽宴席上，讓我和奶奶以遠房親戚身份出席，但我也滿口答應下來。至於我奶奶，她從來都聽我的，只要我開口，她就一定會陪着我。臨近大壽，秦家送來了2套禮服，這是奶奶第一次穿這麼好看的衣服，
這一套衣服奶奶一輩子也買不起。奶奶穿着旗袍一遍遍地打量鏡子中的自己，笑得眉開眼笑。程程这衣裳真好看。的確好看，這可是真金白銀的，絲綢面料不知道貴了多少倍。奶奶一輩子的衣服加起來都沒這件值錢。我把下巴擱在奶奶肩膀上，看着鏡子裡的她，奶奶真好看。我奶奶其實很好看，長得很像掛在牆上的姥姥，稍微一收拾，渾身散發着貴氣，把宴會上那些老太太都比下去了。看着奶奶的模樣，我有些失神，真是造化弄人啊！奶奶本是鳳凰，卻掉進深山，成了野雞。我一定不能讓她再受委屈。老爺子作為壽星要上台講話，他想借這個機會介紹我和奶奶。我從保姆托盤裡端了一杯紅酒，我奶奶眼疾手快地換成了果汁。程程小孩子不能喝酒。我撇撇嘴，忽然靈光一閃，把果汁潑到了旁邊的一個高個子男人身上。對不起叔叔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沒拿穩。他皺了皺眉頭，說了句沒事，轉身去換衣服。我偷偷跟了上去，敲響他的房門。叔叔，你有沒有想過，你的人生可能也出現過一點小差錯？等我回到宴席，老爺子已經在台上講話了。秦朗剛剛表演完一段小提琴，他站在老爺子身邊，得意洋洋地看着我。我知道他為什麼這樣得意，因為在他看來，今天過後，他媽就不是別人說的假千金了，而我和奶奶則會成為被秦家收留、恩將仇報的白眼狼。只是秦朗不知道，我早就知道他們的計劃了。老爺子這時候安排人把我和奶奶帶上台，我遠遠地看向人群深處，我在等剛才那個叔叔。老爺子快講完的時候，鄭重地介紹。最後，讓我給大家介紹我們秦家的新親戚，我遠房的表妹王燕和她的孫女張程程。等等！一道聲音響起，人群讓開一條道。那個高個子男人推着一個人走過來，人群有人議論：高個子叔叔，這不是宋家的宋總嗎？輪椅上的老頭是秦家老太爺。天啊，他老人家今天怎麼來了？老太爺竟然還在仕途90多了。我看着輪椅上的人，突然一陣興奮。高個子叔叔沒食言，真的幫我把秦家最老最有威望的人找來了。老爺子的親叔叔，秦家最老的長輩。誰說這老太爺不行了？眼神那麼清亮，這老頭至少還能再活幾十年。我趁亂一把搶過了話筒，開始我的表演。60多年前，秦朗的外婆起了壞心，把我奶奶和她女兒調包。如今真相大白了，可假孫子的媽還要霸佔我奶奶的位置不放。秦朗急忙過來搶我的話筒，但已經晚了。所有人都被震驚到了一下，炸開了鍋。秦朗和秦朗爸媽臉色都變了。我朝着秦老太爺走過去，順手把秦朗他媽買通奶奶丈夫的證據交給了秦老太爺。太爺爺，你一定要給我奶奶做主啊！秦老太爺看完後氣得渾身發顫，輪椅都在跟着晃。哎，誰叫舅公不着調呢？那我也只能自己想辦法了。我早就打聽過了，秦老太爺最看重的就是血脈，雖然年紀大了，但是威望極高，秦家的人都要聽他的。如今知道秦朗他爸跟他沒有半點血緣關係，秦朗更是八竿子打不着的野種，是無論如何也不會接受的。而且我還知道了一個秘密，原來舅公他們之所以大費周折地將我奶奶找回來，是想要繼承他爸媽的一筆遺產，只有我奶奶的 DNA 和他的 DNA 才能共同打開的遺產。要不是這樣，他絕不會費盡心力地將我奶奶找回來。可他和秦朗一家都忽略了一點，秦老太爺也是知情人，並且唯一的心願就是幫助自己的弟弟弟媳，也就是舅公的爸媽找回女兒。有了秦老爺子插手，不到1個小時就安排律師讓秦朗他爸媽將吞進去的股份全吐了出來，並且從秦家的戶口上除名。那個高個子叔叔，我曾在秦家看到過他的照片，保姆告訴我，這是奶奶父母養過一段時間的養子，只是後來被親生父母接回，所以才沒在秦家生活，但和奶奶父母關係一直很好。這次我賭對了，高個子叔叔真的幫了我。而秦朗的媽在看到秦朗爸沒了錢，不到半個月就帶着秦朗要離婚，
秦朗爸死活不肯，秦朗媽卻直接曬出親子鑑定，告訴秦朗爸，孩子又不是你的，你爭什麼爭？你現在什麼都沒有，還指望我們跟着你受罪？而老爺子在明知道親妹妹身份後，卻一直不肯將奶奶接回來，直到他父母帶着遺憾雙雙離開，才將我奶奶接回來，準備找機會讓奶奶幫他取出遺產。老爺子的舉動害得奶奶錯過了和父母見面的機會，徹底激怒了秦老太爺。秦老太爺做主，奪去了老爺子的董事長身份，並且失去了那筆遺產的繼承權。只是讓我意外的是，秦朗爸經受不住這種打擊，竟然失心瘋的去找了奶奶的丈夫。我看着私家偵探發来的照片，轉身就發給了秦老太爺。老爺子，我打算給你上點強度，90歲正是拼搏奮鬥的年紀。秦老太爺果然沒讓我失望，轉頭就把秦朗爸和奶奶丈夫送進了派出所。不過這事情說大不大，頂多也就是關個10天半個月的。可讓我想不到的是，秦老太爺還真是不好惹的，氣沒消，扭頭就把秦朗媽出軌。秦朗是私生子野種的事情公布出去，秦老媽還喜滋滋準備出國的时候，被記者和律師攔下，名聲臭了不說，還惹了一身官司。秦朗爸媽都出事了，他自己也好不到哪裡去，不但銀行賬戶被查封，還調查出了偷稅漏稅、職務侵占多項罪名，怕是要吃好些年牢飯了。至於我爸不知道從哪聽到的消息，竟然死皮賴臉地跑到秦家來了，這是我沒想到的。原本我還想着怎麼對付這個惡魔，畢竟我爸和奶奶丈夫一樣，是個十足的惡人，我對他是一點感情都沒有，巴不得他早點死了。這時候秦老太爺出手了，放出了奶奶的丈夫，讓人透露消息，說是我爸拿了巨額遺產，奶奶丈夫情急之下找我爸要錢，兩人打起來，我爸被奶奶丈夫捅死了，被抓之後判了无期徒刑，這輩子也沒辦法來打擾我和奶奶了。事情似乎朝着好的方向發展，罪有應得的都遭到了秦老太爺的報應，而我卻在這件事情中意外的成了秦老太爺的重點培養對象。不但因為我是他弟弟弟媳唯一的後輩，還因為秦家就我奶奶一個閨女，我一個孫女，所以對我和奶奶特別看重。尤其是知道了先前疼愛的侄女是假的後，更是恨不得把所有的好東西都給我和奶奶，只為了彌補內心的遺憾。老爺子也就是我奶奶的哥哥，自從丟了董事長的職位後，也後悔的不行，抱着他爸媽的遺像痛哭流涕，說自己不應該為了一己之私害的父母到死都沒見到妹妹，哭了好久後，大概是想到了什麼，瘋了一樣找我和奶奶想要彌補虧欠。而我和奶奶自從拿到了該得的家產，就沒去賣煎餅果子了，買了個別墅，請了個保姆，兩個人過得瀟灑自在。這天我和奶奶正在陽台涮羊肉，手機接二連三地震動起來。乖重孫，來太爺爺這裡吧，太爺爺想你了，還有我侄女呢，怎麼也不來叔叔這？肉麻哦。太爺爺好啊，那我收拾下，我們一起吃火鍋，我帶奶奶過去。哈哈，還是我機智啊，要不是我找到了高個子叔叔，不然太爺爺到死都不知道已經找到奶奶了。不過太爺爺是什麼人？什麼大風大浪沒見過，一眼就看出始作俑者是我，每次都讓我跟他學做生意，還說秦家以後都給我管，還說什麼他沒幾年可活了。不去，我才不要呢，管理這麼大家族，我不得掉頭髮啊。你這孩子太爺爺還能吃了你不成？不吃，我但讓我幹活啊，我才16，童工犯法。太爺爺這是培養你，那往別人去唄，我不稀罕。我奶奶把我手機拿過去，叔叔成成還小過幾年再說吧。你就是太慣着他了，孩子開心就行。行行行，周末過來吃飯總行吧？有火鍋嗎？有。那行吧。掛了電話，奶奶讓我碗裡又加了一片毛肚。你太爺爺是真心疼你，別老氣他。我知道，可我就是不想去嘛，我想陪在奶奶身邊。去，我這一把老骨頭有什麼好陪的？哪裡老了？奶奶在我眼裡可年輕了。奶奶知道你是不放心我，
你去你的就是！担心我做什麼？我現在有錢有保姆照顧，天天過得舒心得不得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下次太爺爺再說這件事，我就答應他。奶奶笑了笑，的眼淚都沁出來了。這時候手機又震了幾下，是秦老太爺發來的消息。對了，那個幫你忙的宋總周末也來，他說想見見你，別在外人面前耍小性子。宋叔叔他來幹嘛？怎麼覺得有些不對勁呢？我沒回信息，好在很快就到了周末。我和奶奶坐上太爺爺派來的車，到了秦家老宅，剛進正廳，就看見秦老太爺坐在輪椅上，笑的眼睛都看不到了。侄女程程，快過来，讓我看看長胖了没有。我奶奶眼眶紅了，快步走過去，蹲在輪椅跟前。叔叔，好孩子，这些年苦了你了。我在旁邊看着，鼻子也跟着發酸。這時，一個低沉的聲音從身後傳來：小丫頭，我們又見面了。我回頭，宋叔叔站在我身後，手裡拿着一個禮盒。宋叔叔好。給你的禮物。我打開一看，是一部最新款的手機。哇，謝謝宋叔叔。不客氣，你幫了我一個大忙。我幫你什麼忙？要不是你，我可能要一輩子被他們蒙騙。乾媽乾爹在世的時候，唯一的願望就是找到女兒。要不是你，我永遠不可能知道這個秘密。宋叔叔，應該我感謝您，要不是您幫我，可能太爺爺不會過來的。我倆都紅了眼眶。宋叔叔抹了把臉說：你願意做我乾女兒嗎？這樣的話，你奶奶就是我乾媽了。我從小是孤兒，是乾媽乾爹給了我一個完整的家，讓我在被親生爸媽找到之前都過得非常好。我想報答他們。這不太好吧，宋叔叔，你自己的媽媽呢？他們已經過世了。當年我被人贩子拐賣，是乾爹乾媽救了我，並且領養了我，還幫着我找家裡人。我親生爸媽因為找我，兩人身體都不太好，在我回去後沒多久就過世了，所以我一直都是孤身一人，也想有個家。宋叔叔，我答應你，那以後你就是我爸了，我奶奶就是你媽了。宋叔叔擦了把眼睛，看了看奶奶，臉紅到了脖子根，猶豫了一會兒。媽，以後我就是您兒子了，您有什麼需要可以直接和我說。哎，我的好兒子。奶奶哭了，哭得像個孩子。其實奶奶曾經對爸爸非常好，可是爸爸不學好，跟上就帶了她丈夫的烈性基因，也和那老頭子一樣喜歡打人，賭博奶奶半輩子的愛，最後也沒能讓爸爸變好。奶奶常說，要不是我的存在，她早就想不開尋死了。爸爸，以後我們就是相親相愛的一家人了。我看着宋叔叔，只覺得格外親切。我也沒想到奶奶到這把年紀，終於過得圓滿了。太爺爺也跟着紅了眼眶，拍了拍我的肩膀。好了，程程，以後我們一家人，快快樂樂的，你也不用擔心。奶奶沒人疼，沒人愛了，奶奶會是最幸福的小老太。那當然，奶奶是最有福氣的小老太。大家都笑了笑，聲在老宅裡回盪。我靠在奶奶肩上，心想接下來不管還會發生什麼，只要奶奶在，我什麼都不怕。畢竟奶奶現在親人可多了。